其实变法界是空间，一切万事万物啊，没有一样不是真实。用真实心全都看到，看到真实。我们用生灭心看什么都是生灭，啊，看不到真实心。啊，所以今天科学达到这样的境界，我们不能不佩服。啊，你看看，它对外能预言到外太空，啊，宇宙的边缘；对内能够研究到阿赖耶。这阿赖耶三细相都搞清楚了，这不能不佩服啊！但是这些话呢，佛说过了，不稀奇。佛在大乘经里面讲过，我们八识、五十一心处，以第六意识攀缘的能力最强，五十一个心处，它通通具足。对外能圆到法界，啊，能圆到变法界；对内呢，能圆到阿赖耶，圆不到自信。我说自信是真的，啊，第六心是妄心的，妄能圆到妄，我圆不到真，啊，所以科学家今天达到了极限，啊，研究宏观宇宙的他们的报告我们读到了，啊，告诉我们所发现的宇宙只能够观测到10%，还有90%的宇宙不见了，啊，这他们的报告。我们听这个话懂，比他懂。他们说不见了，我们知道为什么不见，到哪里去了，我们知道。啊，到哪里去了？佛告诉我们，回常寂光了，回归自信了，自信就圆不到了。啊，为什么呢？或许我们用眼耳鼻舌身这个五识能够圆到物质现象，第六意识呢能够圆到精神现象，啊，自信不是物质现象，也不是精神现象，还不是自然现象，所以圆不到。啊，净宗里面所讲的常寂光净土，常寂光就是自信。啊，所以它没有物质，没有精神，也没有自然现象，就是圆不到啊。